我们现在基本上全是5分平分，你们2分，一个2分，一个3分，差不了太多。第一把记得是分，那行那行，差不了多行。对对对，4分我就不是没告诉你，就是我不告诉你第几名几分了吗？第二把如果第2名的话，那就是3分啊，第1名就是4分啊，是一样的。那他只能记名次，好吧？他只能记名次，对。对你记名次，你记分是最好的，直接一加就正好。大家都那么多分，梦梦女神，刚才 Nothing 哥来了，那我说一遍啊，现在说一下游戏规则。目前啊，我们4个人大概就是4到5分，物理超哥2分，范丞丞给他4分，记一下自己的分数。那没毛病，我4分。他 OK， 一上来就4分了，给他3分吧，给他3分，3分合理。然后现在开始，还有最后4把，我不能再定了，还有最后5把，我不能定。1罚2、3、4、5、6，2罚4、5、6，3罚4、5、6，4罚5、6，5罚6。输的人要带一个 PK 宝箱，1猜5个人的 PK 宝箱，还要什么呢？接受现场的装扮3样。OK， 刚才谁是最后一名？我是最后一名。刚才是徐子文。现在报一下我们的分数，明远。来，分数来。我们自己记自己的分数吧。对，最好自己记吧，他有点记不明白，他是记名次。我几分了？现在？我先一个一个说。康子6分，我6分。等你，杜明远第1把是第2名，第2把第2名。然后小李第1把第4名，第2把第1名，5分。徐子文第1把第3名，第2把第4名。那是多少分？是4分。第1把第3名，第2把第4名。那就是4分呗。不，3分，3分。那他们一上来就3分了，那我刚才不白打了吗？来，等会儿，康的第1把第1名，第2把第3名，6分。对，我是2把2名是多少分？6分，我是6分，现在我是第1啊。然后你等会儿。齐康呢跟杜明远都是6分，我是5分，徐子文是3分，对还是不对？对。OK，小李第1把第4名，第2把第1名就是5分，对，5分不用算了。杜明远跟齐康的6分，我是5分，徐子文是3分，物理超哥现在是2分，范丞丞现在是3分。对，你给他3分，他搂不过你。范丞丞实力确实差，子文。那对，我刚开播4分钟，现在啊，现在开始就是6分了啊，还有5把，每把只能打5分钟。下一个谁来定？每个人记自己的吧，好吧？只记自己的，谁记断套谁直接算输啊！别再废话，我没有时间，就是帮你去查阅分数。来，子文定下一把打什么？下一把。但不是应该我定吗？我是最后嘛，我分最少啊。不，上把人子文倒是第1。你给子文定。可以。那我开个麦，我开个会行吗？可以。开会，我把你们麦给闭了。行。哎，我们的总榜现在是只有1把无声了，是吧？对。那就打无声总榜，我决定了。5分钟的是吧？5分钟的干了。那直接开呗，不管了。来，所有人不开会，做好准备。我也做好歌啊。咱们看好暴击再上啊，这把就普通暴击啊。开头老铁们，咱家直接丢暴击。无声总榜啊，家人们，无声总榜能上年华。欢迎梦女神。家人们，我配合好啊，看我手势啊。雕虫小技竟敢班门开始，直接丢。等一下，不可以用卡。不可以用卡。谁设置了？不知道，没动，别动，先别动。这虚张真好看，是的。为什么他超过4人道具卡不可用了？它显示组队来，先组队，该组队就好了。来，接受一下，组队。反正随便分配呗，反正 OK， 随便分配。来，这样就可以用了吗？对，我试一下。你试一下。可以？哎，不可以。等一下，还是不可以？别不可以。等一下，不可以。那就有人设置了。我这边是随时都开着的。我这边也是开着的。我没关过。范丞丞，你出去，我试一下。你出去试一下。你出去。它应该会显示的呀。还是不可以，超过4人 PK 道具卡不可用。哎，为什么和迪姐和迪士尼9个人都能用？啊，有时能用，有时不能用，这不一定，挺随机的。那就不用随机的吗？我操，不用卡，咱今天都整体都少了乐趣了，那就不用卡吧。
打都打了，也没几把了。主要是也来不及了呀，不知道现在巅峰能用吗？用不了，更用不了。那直接打巅峰得了。可以，但是有个手环都不要了有个双倍好一点吧？有个1.5倍的双倍也是一样的，没事。哎呀，你就打双倍的 ，logo 双倍的。打普通的。我来开就行了。还差一个人。把范丞丞拉进来。拉进来。为什么不可以用卡呀？正常9个人都可以用啊。我跟你讲，我跟谁玩都用不了，就跟迪士尼，不管几个人都能用。对我也是。来，所有人做好准备，这把没有卡了。个人战，所有人不能用卡，全都打到双倍上啊！我数家人们，所有最大礼物都打在双倍。